尖锐的刺鸣声叫嚣地冲破地面，劈开的疼痛在大地弥漫，雨水冲刷了一切，但失去挚爱的痛苦时间也无法洗涤。仇恨是无止境的黑暗，但他甘愿沉入黑暗的最深处，放弃身份，加入神秘军团，成为幻影，沉浸在残酷的训练中，深陷于无边沙漠。愤怒的骨髓表达成最野蛮的复仇，最后他终将退回黑暗，因为他是藏在影子里的杀手，幻影。